很荣幸能够代表工研院鉴定团队为大家简报军商两用货品及技术出口管制清单及一般军用货品清单其中的工具机管制介绍。我们在辨识出口货品属性的时候，厂商要如何知道出口货品是否为管制货品呢？这边有3个方式。第一个，询问原制造厂商；第二个，公司自行检视管制清单。在不确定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将存疑的货品申请工研院来做鉴定。货品鉴定的依据呢，我们可以在贸易局取得管制清单，其中的那个贸易法规与管理里面找到相关的资讯。申请鉴定的网址呢，目前系统已经全面的电子化，所以只要将相关的资料填写做申请表即可。在管制清单里面有所谓的那个清单的号列我们这边来做一个说明。我们来举个例子，例如 2B001， 其中这个数字2最前面的2代表说管制品它其实可以归成10个大的类别。第二类呢是材料加工的程序。那第二个英文单字 B 呢，就是把这10大类别里头，每一个类别里头我们分成5小类。那 B 呢代表第二小类的测试、检验及生产设备。后面的数字呢001呢是属于编号的属性。001呢是代表是瓦森纳协议，所以 2B001 呢是代表材料加工程序其中的测试、检验及生产设备是属于瓦森纳的协议。军商两用清单的工具机的主要条例呢有2种，第一个是 2B001 属于瓦森纳协定，第二个是 2B201 是核子供应国集团。那 2B001 呢其中有6类，A 是车销用的工具机， B 是洗销用工具机， C 是研磨工具机， D 是无线型放电加工机， E 是特殊型切工工具机， F 是深孔钻孔机。那 2B201 呢主要3类， A 是洗销工具机， B 是研磨工具机， C 是车销工具机。工具机的分类呢主要是切销跟成型2种。那其中的那个切销呢有车船、铣床、钻床、磨船、齿轮加工机跟放电加工机，还有雷射加工机。右上方的是那个车铣复合机跟5轴加工机呢，主要是做相关功能做整合、复合型的功能使用。相关的命名跟量测的依据呢，根据管制清单呢，它的轴的命名，就工具机里面轴的命名呢，是依据国际标准 ISO841-2001 工业自动化系统跟整合的术语。其中的另外那个单向定位重现性的量测标准呢，是依据 ISO230-2 2014。定位精度呢是遵照 ISO230-2 1988或同校之国家标准。工具机机器的那个坐标轴的定义呢，是根据美国电子工业协会 EIA 建立的 CNC 工具机轴标准 EIA-267-B 的定义。一般来讲，我们会有9个线性轴跟5个旋转轴，共14个轴。那一般我们目前市面上所看到的，一般最多就是5轴加工机为主，所以一般来讲不会有到14个轴这么多。单向定位工具机的单向定位重现性跟定位精度呢，我们这边来说明一下。单向定位的重现性呢，是指工具机轴中测量的线性轴 R 正或者是 R 负单向较小之值。其定义是依照 ISO230-2 2014。定位精度呢，是指个别工具机轴中的 A 之值，依照的是 ISO230-2 1988。我们先来讨论军商两用管制清单条例的 2B001 我们来说明一下， 2B001 是指说可以去除金属、陶瓷或是复合材料，且依据制造商的技术规格可以配置电子设备进行数位控制。下面的备注中有谈到，复合材料是指金属、陶瓷或高分子材料等2种或2种以上的材料经过复合工艺所制造的多项材料。那 2B001 里面有所谓的它相关的注解，它有提到像注解1，它不限制于那个制造齿轮的工具机，
那注解2呢，它不限制以下的，像 A 曲柄轴或凸轮轴， B 工具或切削器， C 挤压机的那个锅杆， D 雕刻或多面琢磨宝石之工具机零件，E 假牙。注解1跟注解2这边都是不限制的工具机。那另外在那个110年度的时候，在 2B001 类有更新的内容，其中就是说在注解4的部分，就是说除了车削、洗削跟研磨功能外，如果具有增材功能之工具机，仍然必须依 2B001A、B 或 C 的规范每一项目来进行评估。那这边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就增材制造功能的工具机呢，就是属于 3D 列印型的工具机。因为现在 3D 列印的工具机目前在市面上的普及率越来越高了，所以也必须要依照 2B001A、B、C 所规范的每一个项目来做评估。好，我们现在来讨论那个管制清单里面 2B001 的里面的相关的条例的描述。首先是 2B001 的 A， 这边有提到具有2个或2个以上可同步协调轮廓的车削工具机啊，它的行程长度如果小于1米的一个或是一个以上的线性轴啊，单向定位重线性只要是等于或小于 0.9 μm， 好，或者是说如果说那个行程距离是大于 1m 的一个或一个线性轴，其单向的定位重线性呢等于或小于 1.1 μm， 这个部分我们就属于管制性的那个工具机。好，那另外 2B001B 的部分呢，具有下面任何一个特性的洗削用工具机：一、具有3个线性轴加上1个旋转轴，可同步协调进行轮廓控制，且具有下面任何一个特性行程长度如果是小于 1m， 然后它有一个或一个以上的线性轴单向定位重线性等于或小于 0.9 μm， 或者是说行程长度大于 1m， 其中一个或一个以上的那个线性轴单向定位的重线性呢，如果是小于 1.1 μm， 这个部分也是属于管制型的。2B001 的 C 呢，是属于任何一个特性的研磨工具机如果有一个或一个以上的线性轴之单向定位重线性等于或小于 1.1 μm， 即具有3个或4个以上轴可同时进行轮廓控制者这2个是同步并存的，这个研磨机我们就属于管制品。那我们来讨论一下 2B001 这边是属于 2B201， 所以 2B201 的话，我们这边要讨论 2B201 的话，它是属于 NSG 核子供应集团的审查标准，它和刚刚前面所描述的 2B001 瓦瑟纳协议有些差异。那我们审查时候需要将2个条例一起作为审查的判断，只要符合其中一个管制条例的话，该工具机即为管制清单的货品那我们来讨论一下 2B001， 它这边有描述到，除了2B001 之前所描述的工具机跟任何组合之外用于去除或是切割金属、陶瓷复合材料的，且依据制造商的技术规格可装饰电子3倍、可装设电子元件有2个或2个以上轴可以进行轮廓控制的我们以下来看一下 2B201 的话，只要那个具备任何一个特性的洗削用的工具机第一个，依据 ISO 230-2 1988年或等效的国家标准，任何一个线性轴的定位精度这边是定位精度等于或小于6 μm。然后第二个，具有2个或2个以上的轮廓旋转轴然后第三个，具有5个或5个以上的轴可同步协调进行轮廓控制只要有这3个条件都任何一个条件符合的话，这个洗削用的工具机就是属于管制型的工具机。然后 2B201 的 B 具有下面任何一个特性的研磨工具机依据 ISO 230-2 1988或等效国家标准在任何一个线性轴是定位精度或小于定位精度等于或小于4 μm 的部分。第二，具有2个或2个以上可以进行轮廓旋转轴，或3，具有5个或5个以上之轴可同步协调进行轮廓控制。符合这3个条例的任何一个条例都是属于研磨型工具机的管制型商品。2B201C 的话依据 ISO 230-2 1988车削工具机在所有的补偿机制下，沿任何一个线性轴的定位精度或
等于或小于6 μm， 其加工的直径大于35mm 的话，这个部分也属于管制的。那 2B008 这个部分是说啊，这个依据制造商的规格，能够提升工具机等级达到或超越 2B 所指定的复合型回转工作台及摆动式主轴。我们可以看下图啊，就是假设这个工具机它原来是不管制的，像是我们加了这个组件之后，会成为一个 MU 这个工具机。那这个工具机如果是属于符合管制品的话，那这个组件或是这个单元即为管制型的那个商品。那这个部分工具机管制，因为前面看到有很多条例，会造成大家在判断时有些混淆。那我们这边把一个工具机的管制清单做一个那个汇总表，那就是左边我们可以看到有车销、铣销、研磨工具机，然后第二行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它同动那个轴数是有几个，然后第三个是旋转轴数。我们可以根据这样来判断，很容易简单来判断说我们前面所讨论的条例，用这个表来判断说它到底是不是管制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车销的那个工具机我们看第一列车销工具机，我们可以看到同动轴数如果是2个以上，然后它任一个线性轴数只要是那个行程如果是小于1米的 0.9， 如果它是那个单向定位重线性是 0.9 μm 的话，那我们就是属于知道它是管制条例的 2B001A。 所以我们看这个表的话，我们就可以大致上抓到相关的所有的工具机它是否是管制，跟前面的那个条例可以做对照。那我们这边来做一个简易的判断判读，就是一般工具机跟 SHTC 这个工具机的简易判读。一般来讲，5轴工具机我们来看轴数，如果它有含2个旋转轴的话，它就属于管制。如果说它没有2个旋转轴，它只有1个旋转轴的话，我们就要再继续就是看它的精度，就是把它当作是4轴以下。那另外第二个就是说，如果是4轴以下的那个工具机，我们就看精度。其中A 呢的话就是看单向定位重线性，这个部分主要是针对瓦森纳。另外一个 B 呢，定位精度就是等于或小于6那个微米，这个主要的部分呢是针对 NSG。那另外一个是有些特定的工具机它是不管制的像 ABCD 这种齿轮曲柄轴工具或者挤压机的那个锅杆这个部分都是不管制的。那相关的那个战略型高科技的货品的鉴定的咨询我们可以如果有相关的一些问题，我们可以去找那个计划的咨询的窗口陈美玲，还有计划的承办窗口沈佑乐。谢谢各位的聆听，谢谢。